姐姐，把你放开！小夭，小夭，是奶奶给我下的药，原来是太夫人。小夭，对不起。 我不恨你，但你我之间缘尽于此，从此陌路。我祈求此生的拥有，偏要长情在左，你才有。 永恒的思念，酿成旧，想写在人间走一走。我祈求来日的拥有，偏要瞬间拱手，让爱永久。珍重。须臾的悲欢，几藏。 相拥在轮回天尽头，隐去了可见因果，褪了初见迷失的颜色，缘线勾勒笔待过，日月陪你我对酒当歌。 姐姐，你可算回来了。哥哥这几日忙得不见踪影，我问他有没有什么需要我帮忙的地方，可是他总拿我当小孩子，拿话糊弄我。姐姐，要不你去问问哥哥吧，就算我们帮不上忙，父王也可以啊。姐姐，姐姐，把你放开，小夭。 小夭，把银带过来。小夭，你别吓我。来人呐！小夭，小夭。王姬是骤然间伤心过度。 却不顺应情绪，让悲痛发泄出来，反而强行压制，伤到了心脉。刚才那口血是心口瘀滞的血，吐出来反而更有益。这段日子，王姬一定要静心修养，不应再有大喜大悲的情绪。知道了，属下告退。 姐姐，你碰到什么事，竟然能让你这种人这么伤心？我这种人。 说的我好像没长心一样。现在这屋内只剩下我们兄妹三人，你既然笑不出来，就不要强撑着笑给别人看。倒也不是笑给别人看，就是习惯了，哭不出来。反正笑着也是面对一天，哭着也是要面对一天。 那不如笑着面对。